久等了大家，风声谍战为情扩展来啦！重回黑名单的双色情报时代。没错，上回说过，微情扩展新增20张手牌，其中18张都是双色情报，既是真情报又是假情报，更容易获胜了，也更容易死亡了。提问，回答。假如我是红方，我已经有2红2黑了，我再收到一个红黑，那我是算赢还是算死？算赢。准确来说，结算顺序是这样的：当你接收了情报之后呢，优先触发跟接收情报相关的技能。等技能使用完毕之后，你还是处在3张同色的状况下，你才宣胜，并且这种情况下呢，优先于你的濒死状态。那我也有个问题，请问澄清是可以澄清双色情报的是吧？可以啊，因为它既是真情报又是假情报嘛。那他刚说那种情况，他等于也是濒死，我是不是可以打出一个澄清，把那个双色的烧掉，避免他获得胜利？No， 那不可以，因为3张同色情报是优先于3张黑色情报来结算的，所以还没有到濒死那一步，先选胜。懂了。行了，双不双色的我不是很在意，我主要想玩新角色啊。新角色有的，我们微情扩展有8个新角色任君挑选。就8个呀？妈呀，多少算多呀？原本角色有多少个？22个啊，这多了1/3呢。不是，我是说这样都不一定能抽到新角色。那样不得了吗？不正好8个吗？咱们就随机1人1个，全是新角色。那哪行啊？对啊，怎么也得挑选一下适合自己身份的技能啊。那这么着，8张新卡1人1张，然后再从旧卡里随机抽1张，不得了吗？这个倒是可以的。虽然我基本上就是会无脑选新卡了。行，你们想怎么玩就怎么玩啊！那我们就每人1张新角色，1张旧角色啊，然后是3红3蓝2绿，来根据阵营选择你的英雄。